Shishima, Bindavan Champu. Tishatam. 65. Tishapin. You sit here. Today, we will see you. All the Pachitivis. They are early morning. They are in the morning. They are in the morning. And firstly, they are. 首先, all mind, senses. They are in the morning. These places, weather, and all. All the place. Everybody. Our heart. And all our intelligence. 他们自信智慧 都已经得到了阿清华 清洁 怎么清洁呢 所以首先他们就 阿清门 情况 阿清门 时间 washing face 他们洗脸 饮下呢 沐浴水 叫人 Om Keshavaya Namah 哦 I am taking Charanamrita 哦 我接受你的沐浴水 Lord Charamrita, Keshava. Who are he? 你是谁呢? 他是谁呢? Keshava. 那个 Keshava. He's doing austerity. 他在做苦行. Long time. 很长时间的苦行. He is Srimati Radharani. And Prajadevi is near. 想得到呢? 靠近呢? Srimati Radharani. 还有呢? Prajadevi 们, 母女姑娘们, 想去服务他们. Service for sweet mood. 用甜美心去服务他. Then the Keshava. 那个 Keshava. All our desire is training and purifying. Our desire is giving more. After they are running pranam, Om Narayana Namah. Washing hand and taking Charanamrita. 进口进手 然后呢，饮下呢这个呢，我就是Charanamrita. Om Narayana. 我有这个愿望，全去服务。 Please you protecting me. 请你保护我。 Otherwise, 不然的话呢？ Bhajan time for good service, yeah, auspicious work for business for everybody going. 是啊。 No protection. 服务，手机上的事情，如果没有保护，就会有骚扰。 然后就会终止我们。 Bhajan not only proper. 这样子我们的八角呢不恰当， 妨碍的活动也会中断。 会被毁掉，因此呢，他们向拿来人致上顶拜，请求他的保护，引用他的咒咒，抹出水，全部的，哦，拿来人，在这个世界上，不仅在这个世界，不论他在哪里，哦，有人骚扰的话，他都可以保护，因为你创造了一切。 在创造之后呢，你在保护这些，没有你的意愿，没有人可以留在这个世界，或离开这个世界。所以呢，所以呢，这个八珍和呢，对你的服务，请你帮助我们，所有人都插手，馒头，不要心意，不要到处飘，或者是呢。 上神人，巫婆那里去，哦，让他们不要骚扰我们，不然的话，这骚扰会来，要么我们就不可能做八掌，可能会有骄傲，会出现，或者是坏的品质展示，或者是对异性的吸引，或者是呢，其他东西哦，都构成一种骚扰，一些麻烦问题也会来，感官会受到呢。 骚扰，那么就不可能专注于你啊服务和八角灵修，在他们进行进口之后，八角们，哦，他们接着念 Om Madhava Namah， Om Madhava， many meanings， 很多意思 ，Mad 是指呢，哦，幸运女神 ，Oh Pretty Devi， I am
get birth in your lap. 我独自出生在你的怀中，但是我却呢违背你。I am taking your everything. 我接受了你的一切。My, I have this body. 我有这个身体。All things your. 也是属于你的，一切都是属于你的。但是呢，我却不能够呢。向你而致敬，我只会而偷我，而欺骗其他人。而呢，而嫉妒其他人。我是一个无用的人。I am not trying to make attachment between you. 我呢，而不想依附你，依恋你，莲花主。Everything taking. 我拿走了一切。I am very proud. 但是我却非常骄傲。Like Bridget Devi. Toilet mode. 就像呢，而你非常容忍。You make me like, 请让我呢 very humble, 谦卑 very quiet, 安静下来 you make me very sweet, 让我变得非常甜蜜 anybody help me, 任何人that things I never forget, 帮助过我 我不会忘记 我不会呢自私自利 anybody help me, 任何人帮助过我的古代维什纳瓦的，或者是不在房的，但是我觉得非常自私，我忽视。我觉得我不介意。什么时候呢？我什么时候才变得谦卑和甜美？任何人反对你，你也不会呢中断你的。食物、衣服，还有那药物，这些帮助。冬天给他们衣服，夏天呢给他们一些药物，一切呢，24小时帮助。我不能够呢，明白向你敬拜，我很自私自利，因此，我失去了我的一切。任何收集的东西。我都已经丧失了。Oh, pretty Devi. Oh, Madhava. Lakshmi 的丈夫 Lakshmi Pati. Please, you make me very humble. 请让我谦卑起来。Then, take his charanamrita. 然后饮下呢他的浊浊水 charanamrita. 然后呢给他们设座。Sitting for offering obeisances. 顶拜。For Devi. 向 Devi 顶拜。Oh, Devi. Oh, 女神啊，请你过来。Dark, dark, very deep, dark and 我在那深重的黑暗之中。我在深重的黑暗之中。我的感官和心意去到了肮脏黑暗的地方。请给我光明，请赐我光明。你请就坐吧。等你就坐之后呢，请你在这里保护我。你如果不在我前面，不在我，保护我，我就会迷失。我丧失一切。我不要的。就是好的规范戒律。我做的长寿曼陀，但是我的心意呢，到处飘。所以在你前面，在我前面，请给我，请你坐，站下来。你是我的保护者，我就在你身边，前面。请让我服务你，不然呢？不然的话呢，我不可能做服务了。基瓦一再的是。在想，在跳着，在打滚着，以为自己在服务神。我已经得到了，是不可能的。用自己的努力自己的方法是不能够触碰这一切。Oh, David, 我给你设座阿桑，请你坐下，在这个座位上，阿桑呢，怎么能够纯净呢？我呢？在请求。这个座位阿善，
不是我的。Devi, oh, Devi, Bhagavati, Pretty Devi, oh, Bhagavati, she is very clean. She is 她是非常纯净的。她呢？Mother, 是所有人的母亲，宇宙之母啊。She is, happy and praying. She is giving you nice. 她是靠近她啊，去呢 ？After praying, 祈祷。Om Asana Mantrasya Manifesta Rishi Sutalam Chando Kurma Devata Asana Kupasane Vinyoga This Asana 这座位 Asana Who is it will be present 谁会坐在那里 Yes This Asana will not giving any other 这个 Asana 啊不是呢给别人不是任何人来都可以坐任何人来你去坐在那里任何人来了啊来折磨我欺骗我 and teaching, 啊或者是取笑我 and our time, I'll be disturbed. 哦我就会受到骚扰 you, 心里面 you, 哦请你接受这个座位 you, 你坐在这里、啊、不要任何人坐在这里 all time, proper respect, 所以加大的尊敬 invitation for, 还有邀请 obeisances for, 啊顶拜 sweet not moved, 用了甜美的心绪 cows and animals,就像动物牛啊、狗你吃吧你吃吧哦，你坐吧就像一个仆人一个、乞丐或者是呢奴隶啊，你坐这个坐那个这不是对古鲁维斯纳瓦、对神来说这种理解是不恰当的任何自己的孩子自己的门徒如果没有爱的话他们也不会靠近你你强迫他他们能够抓住谁呢能控制谁呢是不可能的所以这种爱呢情感就是一切这就是我们来的地方动物甚至老虎都会被你所控制因为你有爱你的内心柔软心甜美那么所有人都会被控制所以这个 Devi 呢女神我要崇拜女神我要召唤她 请求她如果我没有爱她怎么会来呢她为什么要来她为什么要坐在这她为什么要等你呢我是个好的恰当的仆人吗她还有很多其他人呢有资格的服务者她何必来到我这呢他需要任何东西吗？咕噜有任何问题吗？有任何东西吗？他整个世界都是他的服务，为什么他要接受我的服务呢？是为了接受我，净化我，他才接受我的服务。Oh, David, oh, 女神啊！现在呢？我尊敬的，我尊敬的。我恭敬的向你呢。献上花香、檀香香等等我向你献上这些花，什么意思？什么时候呢？我像花一样，变得像花一样，非常甜美、柔软。非常甜美柔软不是硬邦邦的 不是呢服务者来到呢主面前来到呢咕噜面前 very hard one seva then is busy disturbing 如果呢被那么责骂了那么他呢脑子就会晕了 not here sweet mood or time disturbing I am offering flower. 我向你献上这朵花，很柔软，很香啊，很干净。同样的，我的心让我的心非常甜美、柔软，也充满芬芳，就像花一样。像我，我会像这样子靠近你，以此呢服务你，莲花主，请给我这个祝福。这意味着 good day。God is scared when puja is locking.
Mother, when is binding and tidying? Rukuram. Yes, yeah. They are not telling anything. Silence, standing only. Yes, yeah. 如果呢，我们是出于恐惧。 那么，如果呢，你对你的服务者，你坐这个，不坐这个，你不要跑，不要说话，你不要妨开门。那么，谁是谁瓦克呢？谁是咕噜呢？我把我自己呢，像花一样供奉上去。 像他像这样一样，守时候呢，在你莲花柱旁边。不是的，一天、两天，我呢想控制你的咕噜，不是的，这永远不要能成为我的情绪，这永远不要成为我的愿望、欲望，我自己服务的，而不是呢，我想控制。 你继续我，不然我再跟你，不然我拒绝你，我自己就跑掉了。这不是呢，恰当的服务者，这不是哦，这原则了。一个服务者怎么能做到谦卑？一种服务的倾向怎么来？固定的心，怎么融化？神的心怎么融化？ Dehi tulasi tila, deha samar bilu, daya jani nacharo bhi mohi. Ganai te dosa gunale sanapao bhi, japto hum karabhi vichar. I have no goodness, no good qualities, nothing, but you are looking, you are looking, you are asking, and all things researching, not you finding my mind. You will find that I have no good. Everything is wrong. 都是错误的，都是灰尘，都是垃圾，都是糟糕的东西。但是尽管如此，我还是祈祷。我呢，试着像你的莲花珠，像花一样，把自己供奉上去。我有这个愿望。每天如此，每天从早上开始献上这个祈祷。这种谦卑的心绪呢？ Heart is melting. 那么咕噜看到了啊，会心就会软。这里面讲到，阿姆什么贝阿米，there，offering pork，there，some grasses，and raw rice。 那么先生呢？啊，公公分，花，阿哥啊，这些还有水。为什么现在这些呢？我身边的任何东西，我不隐藏。我呢，公开的说，都给拿出来，请你呢，你可以检查一下。 哪一个是对的，正确的？哪些呢？我做的不够好，是错误的。然后他们漱口，给他做阿奇们。然后呢？清洁。水，手，脸。然后呢？软软的棉花。 棉花布，然后呢，他们安排油啊，香油，来抹在他身上，阿巴达，奥布登，阿巴达，奥布登，很多啊，姜了，给出来。在这里讲到了啊，解释的，阐述，这个香油啊。 那么抹在身上，就像呢，你怎么建立关系，靠近一个人，得到永恒的服务，逐步呢自己感官，怎么能够供奉出来？这感官如何能够变得资格，能够靠近这样的一个人物？
学者里面讲到 oil or the smell 油、哦、等等、哦、他们抹上这个油代表这个意思。I'm not going to distance to you. 我不会远离你。And I will desire. 我没有这个愿望远离你。What? How can I meet with him? 我怎么能够跟你相见呢？跟谁相见呢？ Like oil. 就像油一样，抹在他身上，啊，最亲的了，啊，最近的，想跟他啊建立这个朋友的关系，而这种友谊呢，这种友爱之情，永远不会中断。永远不会断绝关系，我永远不会失去他，也是永恒的关系。因此呢，就像香油一样，抹到油身上，能够进入身体里面，让身体清凉，让身体呢很强壮。我不像呢苍蝇蚊子一样，只像呢吸血一样，去折磨。和骚扰一个人、我会成为 Krishna 的好朋友，帮助他去服务他，不然的话呢，就像 Guru 的 Ashram 和 Sadhu 的 Ashram， 很多人来、的旅客来，正手生来，门徒来， Guru Dev 呢给甜品吃、好房子、冰淇淋水果床，安巴卡他们上，很好的东西吃，衣服，还有尊重他。Gurudev， 你是我最爱的，我是谁？你就是我的好的 Guru。He's arranging servant, morning hot water， 每天的热水，还有衣服，还有洗。Guru 呢才是好的 Guru， 给你安排好妥当一切，该安排个仆人给你，这才是好 Guru， 不然 Guru 没有做出这种安排呢。那么呢，给你选择嘛，或者是呢纠正你就再不能够待下去了。I am came to my peaceful place, feeling for oil. Now here is torturing. 现在我本来想要个好好的地方待着，现在被折磨了，惩罚了，而且很厉害，很难。这个咕噜不好。He is peeling and cleaning and smashing and scolding. 他呢，在激我，在压我，在折磨我。好难啊，我待不住了，我要去另外一个咕噜那里。然后向那个咕噜顶拜。你是布拉玛，我是布拉玛。你是梵，我是梵。